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银色里边是什么，是一个哪吒奶酪棒。跳跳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巧克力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牙刷糖。哇，好多果酱呀！刷刷牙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豆糖果，好大一片呀！Hello， 我们今天就来吃这些金币巧克力。奥特曼来了。